Penang Jam Flight VJ 845 from Taiwan Airport to Phuket。我们到富国岛了，出来呢，这边就有一间可以换汇率的哦，有2间，这里一间，这里一间。然后这边刚刚是台币是可以换750，这边好像更差，但是我们可能决定会去市区换。我们出来了，然后这边天气大概32度左右，现在没晒到太阳，所以还可以，但是就是湿湿热热的。然后我们现在要叫 Grab， 可是刚好像一直被取消，好像叫到了。好厉害哦！你被取消几次？司机人很好，说要帮我们拍照。我们到我们住宿的地方了，刚过来，其实蛮快的，大概10分钟而已。在这里这样，看起来还不错，大家进去看一下。它其实蛮迷你的，我们其实以为很大，但是它的柜台空间是这样的。然后走过来，那边有游泳池，感觉还不错哎。然后我们应该就是住其中一间，然后我们这次住这一间超级便宜，一个晚上一个人才200多块，我们4个人住一间这样。他要吃早餐，要上去2楼，他现在要带我们去我们的房间。现在遇到狗，超可怕的。我们有3个人都很怕狗，只有1个人不怕，可是他一直跟着那个最怕的人，怎么办？所以他很难关了。所以之后不是要来这边。狗一直跟着我们，好像是导游狗，可是我们怕死了，好可怕哦。我们刚坐车过来，其实坐蛮久的，大概坐了20分钟有，可是。叫 Grab 只要86块，超扯的。然后我们现在来到富国夜市，其实人好像没有到很多，都是外国人。我们现在随便买一间果汁店，然后果汁都超便宜的，一杯大概都50块而已，不知道好不好喝。餐厅实在太多了。有选择障碍，超多，我怎么选？我们选这间吃，但它的菜单实在是太多东西了，现在不知道点什么。这是我们的那个导游，然后现在帮我们点饭。才150。等下导游其实是有选择障碍的人，但他可以帮我们解决一切。我很认真的在帮你们看，好不好？那这个就直接点海鲜，我也不知道还有什么。这个环境我觉得是算这里比较干净的了，但是这里完全没有冷气，超热的。但是我觉得这个夜市蛮干净的。哦，对，我蛮意外的。我们刚刚想点海鲜，但他叫我们直接去外面选，然后我们俩现在跑去外面选，他在这边挑海鲜，然后他会直接在这边烤。蟹炒饭，看起来最好吃的就是蟹炒饭。蟹应该是这个吧？超少，这边太少了吧？而且他刚刚说这一份可以2个人吃，我觉得2个人吃会饿死。我们要试吃粉，你来吃吃看看好不好吃？有没有？我觉得它是好吃的，比炒饭好。炒饭太少了。可以点粉，可是它有点好像会辣。我们现在买这个串烧，然后上面都有写是什么肉这样，然后一只大概都40块，然后他直接这边帮你烤。他们点了鸡肉，然后这个是鸡翅。我们买了半斤这个，然后4颗3组，然后是18万，大概200多块这样。我们逛完富国夜市了，富国夜市怎么样？就有点，我就可以逛一段就好，因为都重复的。我觉得逛一段就好。就是走前面一排，大概10分钟就可以绕回来了。这个看起来就很好。所以他们早餐我们刚刚坐了快50分钟的 Grab， 然后其实很便宜，400多块，然后来到珍珠乐园。今天天气超级热，然后我们刚刚在这边拍照，
那拍超久的，然后真的很热，现在大概体感33度有。我们进来了，里面长这样，然后那个城堡应该还是蛮多人拍的。我们现在先等没人的时候，先过去拍。然后它里面这边都有一些小摊贩可以买一些东西喝，因为真的太热了。然后我们真的才走进来5分钟而已吧，然后就这边搞了半小时。这边水路的，然后这里是水的部分。但是我们今天真的太热了，如果玩下去应该疯掉，就是很曝晒，所以我们今天先玩路的。我们这次就是决定走耍废的行程，不然真的是太热了。然后我们现在其实只拍了照片，然后我们现在准备去吃东西。虽然是我们刚才吃完早餐，那边是吃饭的地方，我们要进去了。真的是外面太热了。这是我没有买他的票，所以他可以有送午餐。的地方，感觉很可爱，好可爱哦！他们都不动哎，超 Q 的。他干嘛？他跳上去哎！好可爱哦！原来可以喂，然后只要喂，所以会上来。好可爱哦！我们10点多到，现在已经3点半了，我们才准备要去玩第一个设施，这是它的地图，我们已经决定好了，出发。我们刚刚在这个海龟里面待超久的，现在好像要来玩这个，应该是有水的。其实排队的人没有很多，大概这样而已，应该一下就可以玩到了。还好，好像还好。没有，还没下去。啊，还没下去。哦，我们现在背对，背对真的很烦。啊！哎，我觉得我好像可以了。好像现在比较 OK 了。可怕吗？那在叫什么的？我们情绪价值给好给满。我们要玩第二个游戏，不知道是什么，然后他们走进去了，所以我们只好跟进去。我们坐上来了，就发现是应该是互动游戏，可以射东西的，大家看谁分数高。好烦哦，我射不到。平炉7600，然后玉炉这个3191，不知道在干嘛。我左边拍我4600，西有5800。我们现在来搭摩天轮，那快结束了，我们赶快加速前进，超累的啊！它的摩天轮还蛮高的，是透明的，然后里面有冷气哦。我们等下看水舞秀，然后我们站到一个坡位，那天还很亮。
can imagine heroic adventures, braving a battle at sea. You're the big. 哦，好酷哦！哦，我起鸡皮疙瘩，好酷哦！我们看完刚刚的秀了，然后超级好看，很推。 Warm kisses, roller coaster cries. Time stretches wide beneath the skies. 你们现在来哪里？我们吃，这是粤式吗？这是什么？这是海鲜，海鲜我在海岛上，然后你吃吃看，很香哎，还不错啊，真的假的？偏咸的。我们点的挂包很小小小的。我们找了一间那个按摩店，然后按脚，结果我们居然是躺着按。那个很常按摩的人一直觉得人家按的不够大力，一直叫他大力一点，快笑死了。 Sisters in a world of thunder and earth. Four sisters laughing under the sun. 就可以完全接近哎，超近的。那边还好多哦，那里有一堆，好可爱哟、它好可爱哟、好多只哦，它坐着了，哎、还摆姿势哎，冲锋骆驼，超可爱的，弟弟吓死，好可爱。 Together forever, our bond shines through. Laid back plans on a summer spree. 我们现在走到要搭车，可以去看那个动物的地方，还蛮多人在排队的。 Make our mark. 它很漂亮超喜欢老鼠，很漂亮哎。要转过来吗？转过来。转过来。转过来。我们要后退了。好好笑。它闪了。哎，好漂亮哦！那几就在吃饭呢。好可爱。它们又好瘦。对。对。我们现在来这个餐厅，然后这边是可以喂长颈鹿的。 Island calling our names, chasing the breeze and playing no games. 你好惊吓！等一下，等我。我这个位置拍起来好像不是很好吃。他们现在在喂，但是这长颈鹿有点不受控。 Forever, our bond shines through. 怎么样？喂长颈鹿好玩吗？他会蒸脸，吐气蒸脸。那你是买2次？我买了2次，因为为了看的照片，好笑。必须要有点牺牲。它怎么只有这一条路可以走？对啊，啊，又绕回来了。它看起来好无聊。这里都可以喂食，然后一次都是40万越南盾。
哎，他在吃东西哎，他吃东西，哎呦，什么意思？他帮自己头上插花掉了，他想吃吗？他又别上去了。他们两个现在黏在一起，好像有人要喂了。他是要丢过去吗？还是怎么样？可爱哦！他伸过去，他伸过去。哦，另外这边知道了。啊，他好可怜哦。 our view. Together forever, our bond shines through. 这是它的入口，其实蛮可爱的，超 Q 的，立好几只。 Through the night with the stars up above. Four sisters strong and filled with love. No map to follow, we go where we please. This island's our playground, we roam with. 终于有兴趣了，终于拿出相机。前面都无感。这边是复活大世界，然后现在大概4点多，超级无敌热，要蒸发了。其实这边拍起来好像也蛮漂亮的，然后也可以搭那个小船这样。现在感觉超级晒，坐在下面感觉很崩溃。它这边就是很多逛的，有这些纪念品可以买，然后那边有一些可以吃的东西，然后应该买的东西都差不多。我们选一间饮料店喝，然后它有甘蔗汁，只要30万越南盾，然后它有加柠檬，蛮好喝的。我们吃这间不知道什么，我迷茫中，我迷茫中。这边它的菜单，然后东西好像没有很多。我们刚在这里按摩，然后按完了，4个人80万，但是我觉得很还好。应该说，因为我今天本来就有其他要小的一点，因为我有些地方哦有受伤不能按。我觉得我的脚很没有感觉，我全身无感。全身都没有感觉。可是你不是反而还比较怕痛？对，是，可是我就觉得他的手法已经不是我喜欢的了，就是对，然后我觉得我在家里也不会有什么效果。好吃吗？不错啊，就是芒果饼。这个不错评价，好像好像很还好。所以它好像是芒果椰奶冰哎，你看，好，所以有椰奶味。不太确定哎，因为它好像有加一个奶。哦。我们今天要坐缆车，然后现在到了，这边在南边。这边应该是入口坐缆车的地方，然后我们有在网络上买好票了，然后它是连里面那个太阳世界的游乐园都票一起买，然后它里面有这个云霄飞车是什么木造全世界最长的，看起来好像蛮好玩的。
我们都上来了，刚刚那个速度我觉得还蛮好玩的，然后有些地方会有一点失重感，还不错。我们现在要去海滩，然后因为现在大概11点多，太阳又超大、超热、超级快要死掉，再晚一点去可能会更热，所以只好现在去。我们要去找坐车去海滩的地方。车子来了，然后看起来是没有冷气，好热死了。It's not hard to make things better, and I can tell you how. 到海滩了，然后走下去那边，这里现在都没有人，超空的。里面玩水的设施超级多，然后看起来都还蛮好玩的。这边还有冲浪的，但它的浪看起来好像没有到非常大。现在吃中餐，选这一间吃，外面真的太热了，就快中暑了。这是游乐园里面的东西，看起来跟外面卖的也差不多。我们点这一个人才125左右。我刚刚直接死亡2个小时，然后在餐厅直接睡着，真的太崩溃了。现在可能会去玩那个云霄飞车，跟一个360度的景观的，就路上有这2个可以玩。这个就是那个360度，然后它可以往上，就可以看景。里面有冷气，很棒。它往上了，然后开始转。那边是云霄飞车，然后这边都还在盖。哇，好大哦！这是应该盖路上的东西吧？这边都还在盖。刚刚那区也都禁止进去。北乐园，现在要坐世界最长的云霄飞车。加油喽，2位，拜拜，拜拜。I'll say it a million times. We could see a whole lot better if we opened up our eyes. 你应该不行然后他们说没有很垂，它有15两次垂，把2个下去，2.5次，有那个废物。这边是日落小镇，然后接吻桥在那一边，要走过去才看得到。然后他们真的每个那个地方都有这个人脸辨识的，扫了就可以进去，很棒。我们有去走这边的房子，然后几乎都没有开，但是这样拍还蛮漂亮的。然后这边其实有点像渔人码头的感觉。这边就是亲吻桥，然后大家都会这边拍照，然后像他们情侣就会一人站一边，像这样，然后只能从左边或右边过，中间是没办法有连接的。走上来了，然后现在夕阳已经没了，走上来大概长这样，然后很多人会在这边拍照。我们刚刚找了一间按摩的，然后按脚45分钟，这间超赞的，他刚有给我们饮料，还给这个眼罩还是热的，超赞的，这间很舒服。这里是日落小镇附近的一个夜市，好像叫开心夜市。这间夜市卖的东西就比较多元一点。没有像那个富国夜市都一直重复，感觉比较好一点，然后也不会很挤。 So we touch the sky. Island dreams with the waves in our view. Together forever, our bond shines through.